请阿公一句明月再言，点破了蒙奇的鼻休。为着唔愿让休离，蒙奇在清水时倒转运钱求转运，希望会当生一个后生。有求必应的请阿公一时心软，以金庙化作男魂，倒贴在蒙奇的身上。殊不知，反倒转来害祖坟，成了三魂为男、七魄为女的阴阳体。每日以饮酒，两时为男，日为男，夜为女的祖坟，靠着变心之变，做奸流啊，来伫咧道上。天龙楼的孤阿囝吴君明，以苦力计来骗取宝贵的一百两，也祖坟乌吃乌，以一个破盆啊，甲吴君明讲，这个是金银盆，会当生钱阿囝。骗走了吴君明的一百两，当晚化身女人的祖坟，抱着一百两银，偷偷走转来清水时，暗算要将这钱藏在心头壳。谁知影，冤家路头的啊，出来甲吴君明相拄，在这款情形之下，祖坟来敲破君明的这个盆啊，君明害祖坟判去刑了，唔甘愿的君明啊，竟然求救男祖坟斗三江来报仇，也贪心的祖坟，暗算要阁用计的。借机会来骗出一笔外债，谁知啊？人选不如天选，两个人反倒转来误判命案，双双被判死刑。朱君明、周文，这是你最后一顿，恁好好吃，吃好饱，做饱鬼，免再通好酒咯。酒咯。你要死啊！啊，来了！啊，好正青草哦！来啦来啦，该来哦，总是爱来啦！啊，我敬你啦！啊，敬你一杯哦，风转路上一路顺风。我嘛敬你。风转路上，唔通空空一直坐玲珑。嗯。啊！来来来来来！阿娘，这酒单。哎呀。啊！饮了，饮了，饮了。啊！啊！谁呀？其实我唔惊死呢，我是无想要死的。无想要死啊？嘿啊，嘿哦，我活到今嘛吼，迄人生拢我未享受到的呢。迄山珍海味我嘛拢唔捌食过。哎，我想着，迄人伫咧讲吼，迄姑婆吼，袂用去采红鸡多滴。哎，俺查某若无嫁，唔就袂用去拜厅头。安尼喂，啊那安尼，我唔着注定死了后变孤魂野鬼。你是瘾头呀？人迄是查某的呢，那你也是查某的啊？哎，做兄弟一句话，咱来结拜。你的休书吼，我叫阮阿母啊吼，拢给你包啦。我讲你腿啊，就是腿啊。啊，查甫唔得结拜，我查某要哪给你结拜？对呀，等你，规个面全吹笑，到底在耍我？哎，你的吹笑嘞？哦，我的吹笑，哦，跟你讲哦，你莫敢讲哦。迄日头那都山哦，啊，我的吹笑就安尼叫得叫。你咧变笑诶，吹出来出来叫哦，真的啦！哎，讲正经诶，哦，你酒啉落去安尼面红红哦，比阮咧天香楼遐破皮啦哦，皮偌水偌济只嘛。哦，哎，恁啊，真正查某，我甲你说。啊？你讲真的吗？你要娶我？当然嘛，真的啦。那我无娶某啊，咱两个死死的大做伙安尼，加偌好看。不要。
你对我上好了，就讲吼，我一世人拢无人买对，今日你买对。拜登啦，不管哦，你是查甫啊，还是查某，爽快就好。到阮家厅头都予你住，你免去做啥物孤魂野鬼咧。当然当然，你无后悔吼？后悔久啊，囝，好无？拜了拜了拜了，就是这个啊。苏芬为着要甲军民创治，所以来这个抬头侪背袂离，明知影明仔载就要死，两个忍不住拢真相比。军民是哭到目屎擦擦滴，小话煞乌白听。一苏芬是哭讲连死都无亲戚通收尸。即阵啊，这个空姐讲话真有义气，讲伊要甲伊结拜做兄弟。要若是两个做伙死，丧事要叫因老母装处理。先煞讲，因家的厅头要做分拆，要叫因家的囝儿是说两个做伙拜。这个做分听甲是真感动，搁真感慨。也毋过想着明仔载就要上断头台，既然无明仔载，两个只有把握现在。什么查甫也是你，你查某也是你，我才无咧甲信。哦，你吼、哦，一定是卡到阴的。阿姨咧吼，迄作文死了后吼，阴魂不散，来找你讨命。哎呦，明啊，我是爱安怎讲，你才要相信？这大路来今仔你甲我啦，你啊。请人查，甲你以后胡扯，迄、那个作文嘛是我。啊你是讲，我昨真正甲你，哎呦，我来做这个代志啦，我今日甲一个查甫的，哎呦，你安尼哦，连要我死哦，让我死者不清不白哦，你哦，哎呦，明啊，我是要哪讲你才会相信？我无死，我是周云。你周云？死去了什么人啊？对吼，啊明明我藏在门后迄个是假人，啊，互你卡死的迄个是真人。啊死去迄个人到底是谁？我嘛唔知影呢。我知影。死者是金面子。金面子。本官拄则接到台南府衙公文，讲女飞贼金面子已经逃到。都到本官来了，而且经过本官详细研究，迄具尸体证实伊是金面子，无唔对。大人啊，死的时候朝廷的侵犯，那呢吼，我甘着爱过死啊。恁掠贼有功，杀人有过，功甲过相赌，会用免死。哈哈哈！有听无？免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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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免死。哟。阿唔过安怎？朱坤明。你私立民家，企图不轨，人讲死罪可免，活罪难饶。本官就打你二十大板，以示警告。稍等下，我都爱讲，伊嘞，伊就是真正祖坟，迄厝嘛是伊的。伊是祖坟。对。走，妈，救人嘞！大人啊！天有不测风云，
人有旦夕下福，渡过鬼门关的造魂，伊的心内并无一点仔欢喜。走出衙门了后，伊一路点点跟在军明的脚脚。伊虽然知影军明无可能接受伊，也毋过，人讲伊也夫妻必须温柔。在造魂的心目中，军明是伊这世人唯一的亲人。哎呦你是我上亲的人啊！哦，我的屁！哦，你嘛较拜托的，你家己嘛去照镜看卖，你到底是啥的啦？哈，哦，你到底是算啥啦？哈，唔吃查甫，唔吃查某啦！我哪法度甲你斗阵啦？我哪法度甲一个怪物斗阵啦？你讲我怪物？你怎不是安尼讲的啊？你怎甲我讲？听头讲骂一人差一半，不过我是查甫，查某你拢要错我。哦，你烧酒嘴讲的话你也在听？哦，不管安怎，我是无可能跟这怪物斗阵啊！我的建国，你唔通阁对来哦，你若阁对来吼，我就跟你毙命哦！哎，来去街仔路的吼，哎，送风送雨，讲给人知影。你敢？你看我敢唔敢？你莫想转。什么转唔转啊？哦，那是你家己怪呢，是你唔正人呢。你放心，朱坤明，我做魂哥安那下阵，也袂见你这情事。那个什么遗憾呐？罗红险处难回避，输到临头不由主。明察昆明无救，也过天意作弄人，离开昆明才两个月的做魂，竟然发现家己已经有心了。做魂决心要将囡仔拍断，一只。伊就专是贴下台药啊，也毋过药啊旁到嘴边，伊的心开始张大。你那是无辜的，伊都还袂出事，你哪知影是正常啊无正常？我哪会安尼自私的？人伫咧讲骨肉是至亲，孤苦无依的伊，第一摆有了做老母的感觉。为着囡仔，伊只好安尼做。也毋过伊嘛知影，军明是无可能接受伊。阿公爷，我唔惊。你逐天来报道，你莫来掠狗。爸，我只要找三个话术的，莫来惊爸。我就是讲吼。甲迄个半男苗啊，已经残无过，水无流啊咧，一点仔地带都无啊啦。哎呀，谁知吼，安尼心神不宁啊，哎，惨情吼，心肝头去跌只石头。哎呦，人咧衰吼，政府爱发菜瓜咧。万一迄个半男苗啊，真正有心。哎呦！要紧，你来较细腻咧。哎，那是你。哦，没想到是你哦，专好笑死，嘛不哪里胡。哎，你来这创啥？我来这创啥？跟你无关系啦。嗯，什么你跟我无关系？这是天香楼，这天香楼都是我的地盘，什么人来行到我的地盘，我拢爱管。你敢面定爱甲做对是唔？呸！什么要甲你做对？哦，你这个半男女啊，这怪物啦！啊！你若想要杀哦，你咪去找一个吼，肯予你心分的这土地公阿庙哦，去杀好死！你千万唔通来讲这新生的天香楼拍垃圾去！动脚动手呢！你知影我来遮是有啥物吗？嗯，嘿，有啥物代志我朱阿公明唔知啊？你想要来甲我讲，你已经有心啦、啊？你知影我有心啊？哪呢？敢讲？你真的要征婚的无？征婚？呸！嘴大。
我甲你哦，根本就是场误会啦。你唔通叫是讲来我面头前啊流两滴啊目屎，我都要滴伊哦，免笑笑。周坤明，你的意思是讲我有心，是骗你的心？哼！我做混地天真，我有心是真的，但是我嘛就差你周坤明，你的证也是甲我做混同款。唔食查甫，唔食查某，半个苗种。憨啦，酒怎来成？阮天香楼的查某吼，都唔敢去讨客兄啦。嗯，我吼是食米大汉，唔像哈大汉的啦。你唔通后悔，你唔通后悔。阿母，迄个查某囡仔是啥？问路啦。忙碌过门甲大腹肚，功夫阁真好。阿母，你有听到吗？人讲一夜夫妻百世姻，你超大人的境界，阁唔娶人。哦，你食袂死，食袂死，你食了无老主子。阿母啊，无老主子会走来这找我？吼、哦，迄不是我不爱娶伊啊，是袂用的娶的啦。你无某，伊无狗，啥物娶？哎呦，煞唔知影伊是半半啥？半啥话啦？半路熟识啦。半你着死囡仔坐哩，歹囡仔搞烂头，我知啦。伊是想讲哦，恁祖妈你开这天香楼。开机你哦，我是一个菜店查某，所以你要看我袂起。阿母啊，我咱是咱是公公为倒去啊啦。好啦，你有志气唔娶，恁祖妈有哪足有志气的，要甲你切。从今以后，你我一刀两断，爱情唔免找我提，我绝对要甲你夫妇的拔草顶起，爽。皇天无眼，出歹命，可怜。我安尼阿母无爱钱哦，我呢，我啊我这条钱路煞要转去。随着日子的经过，祖坟的腹肚一天比一天搁较大。大心大命的祖坟根本无法度做监流啊来探食，为着避免去用门东门西，伊只有日时啊秘伫厝内，暗时啊就以有新的查某人出现。在台北街头的夜店间啊，来伫咧行动，替人洗衫换衫顿食，静静等候幼囝出世。奇怪，迄天咧门口迄个查某，敢真正是大腹肚？啊，你囡仔阁是谁的？是啥物咧大腹肚啦？一支嘴那么细细念。少爷，你讲迄个囡仔是谁？啊，无你什么囡仔啦？就是伊家娶伊迄个查某啊。什么查某啦？就讲甲你有心迄个。你是讲伊半人妖啊？你伫倒看到伊啊？啊啊啊！伊甲你讲啥？伊无甲我讲啥哦。伊甲阮姊妹遐斗洗衫。洗衫？迄种人会共洗衫？这其中有问题。什么问题？问题才大嘞！伊哦，佫大巴肚。大肚。是个啥个呀？唔知是啥啊！哎，少爷，你讲迄个囡仔，敢会是你的？是我就差你做公明，你的证也是甲我做份同款，唔食查甫，唔食查某，半个苗证。这是啥呀？你这做，迄一刀都着切。林龙啊，你讲迄个半个苗啊？唔是啦，迄个阿魂吼，伊腹肚有偌大？干哦，这呢多哦！你要生，你讲你要生啊？啊，小查某哩，你竟然用这招，真正要生就怪我来害我。我等下生，我就着囡仔生落来，安尼以后我这面对面是变做去见人了。怪物？什么怪物啦？无你的代志啦！少爷，少爷，少爷！哎呀，阿无你拢哎呀，你起来这是要创啥啦？迄外口拢客满咯吼，迄人客足多哦，你嘛你去甲斗招呼者，哎呦，亲像你这个查某囡仔吼，安尼大声闪闪啦，哎呦，你后摆要来顶我顶下去，我吼教你下哦，你要喙酒好拍，甲讲正经的。阿母，唔好啦。
找少年迄个查某囡仔有死呐？对啊，就是伊啊。玲珑啊，你哪会知？我伫后门遐看到的啊，我甲少爷讲伊有死，啊少爷就气喘喘就走出去啊。这回佫袂歹哟，我这个唔食假，哎，佫会当去外口出一个真假了。哎呦，惊哦，惊哦！人讲冤家路头的，昆明听到玲珑啊讲了后，伊就足生气的，一路来到城外土角厝这个所在，要来找招魂。啊，你来做啥物啦？啊，你来变安尼啊？变安怎？变老变歹，还是变啊比以后怪搁较歹？唔是啦，我意思是讲哦。讲啥？你甲我无啥物通好讲啦，为滴你来就是要甲我糟蹋啦。我也惯死了。我直接问你啦，你巴肚内底囡仔什么人个啦？恁祖妈巴肚内囡仔什么人啊？唔免你管啦。我是着偏偏爱管。我干那唔免你管，你凭什么管？我凭凭凭啥？讲啊！凭我是囡仔老爸。呸！我做婚吼，甲你朱君明吼，关系有结亲个啊？听你讲，你巴肚内底囡仔。是我的对不对？是不是啊？啊是要安怎？啊唔是是要安怎？嚯、哦！你这小查某你啊！你若要咧糟蹋你家己哦，够是无地带啦！啊不过哦，我唔准你家己咧死落来。我敢那要死？我若死落了，我甲所有的人拢讲，讲我巴肚内这个囡仔就是你朱君明的，我甲你互笑，就敢那你咧笑我同款。啊好啊！你小查某你啊！你免笑，想要用这囡仔甲恐吓。哦，无你是想要安怎啦？安怎？我一卡就甲你拦出来。哦，哈哈，你敢？我现在唔敢。阿母啊，卖怕啦！哪里？你还是你创啥？你还是你创啥啦？阿母啊，你卖甲怕啦！我跟你讲啦。伊个巴肚内底吼，也毋知是人还是妖啦。人啊妖，拢毋是你个代。起来，莫乱乱，该好好等伊，好好等伊啦。小杨姐，阿婆你代志啦，阿母啊，你听好我讲啦，我讲的是真个啦。伊巴肚内底吼，迄真正是妖怪啦。你这是妖怪啦！你别去做乱乱，你别走唔走？你再想走，你死啊！真个还唔死啦？嘿，阿婆，你若唔听话吼，你个妖后悔。才是真憨果，一个人讲爱变查甫，爱变查某，甚至会大巴肚，啊，这半男婴仔会生囝，迄有影真离谱。啊，即马天要光，祖坟马上会发喙手，搁求头毛。也毋过，这个宝贵啊，小小搁有拍算，伊想讲，若生孙，就要甲娶入门。水狗，终身阮囝呀！什么？是查甫啊？你看，查甫的啦！啊，乖，哎呦，是查甫的。在暗，阿庙，一个变毛，变啥？阿妹变啥？查甫就查甫呀，敢袂讲甲暗伊会变查某个哟？相公袂变，你目睭睁着一个啥？天光啊！天光啊啦！这啊！快走快走！你出去看天气安怎？看外口个天气哦，哎，绝对赞个咯！哎，绝对无落雨个啦！啊，这也着好，啊，着看吼。你话拜托。好咯，哎，你这拄来才三年，就变落成哦？哎，安尼危险嘞！哎，安尼身体会歹哦。无啦，你安尼无啦。
呦，天光啊，哪有啥人看啦？哇，皇天有眼啦，出好子孙咯！天光茂盛，阮孙后摆一定会做皇帝。这个天气正赞，只要运动，俺的身体才健康。一、两、三、四，两、三、四，无落雨啦，天光啊啦，哎呦，正好啊！姑娘，哎，天光，哎，姑娘哦，啊，你来甲阿母关咧啦，嘿，开啦，开门啦！我跟你讲哦，天气正好哦，紧甲阿母开门，我要来看阮金孙的啦。你别乱叫啦！我不是你的媳妇，但你即马是你讲啥话啦？啊，你甲阮囝啊生囝啊，拄则是要甲你助产啊，甲你接生的，迄是我的金孙着。我甲你囝冤仇结这么深，我无可能对。哎呦，云啊！人讲哦，伊也夫妻必世姻。可是讲，你若接起阮迄个唔长囝，啊，你为啥咱要甲阮迄个唔长囝过来生囝？代志毋是安尼，我是。哎呦，我知啦，我知啦，你是我的好媳妇啦。哎呦，总讲一句哦，是阮的唔长家哦。哎呦，不受罪啦吼。人讲哦，无冤无家，免来生夫妻。你著想讲哦，你是甲阮的唔长家哦，真是小欠债，啊，即时哦，唔再来做伙吼。我即款人。哪有资格跟讲，跟讲做伙？无资格。嗯，啊，无你是怎么出身的？嗯，敢会比我这个外口囡仔老长头出身还较低哦？哼，有呢，我拜托你的啦。你着看在这个囡仔有志向，我敢还无转来啦。可是讲哦，你若唔转去，安尼我迄个孙都足可怜啊了，伊都无一个温暖的家了。听阿母讲啦吼，阿家家阿母转来去，阿母你敢忍心，让这个囡仔出世就无老爸，安尼这世人哦，拢会人笑了，笑讲伊是长情阿囝，安尼要来出脱，就算讲无出脱，迄嘛是伊的命。云啊，莫阁多去啦，甲我转来去啦吼。我跟你讲，你若甲我转来哦，有啥物代志哦，连做嘛好你考。你莫阁讲啊啦，我无可能甲你转去啦。哎呀，我咧有钱讲甲无乱，啊你真是要原谅伊哦？不可能，有伊就无我，我做阮一世人，该死不了你。啊好啦，既然你敢安尼讲啊吼。林总嘛宝贵啊，无那唔是伊就定咧惊死，放咧惊鬼人啦！我即摆落来等伊，插啥物啥物母仔囝感情，我就直接甲伊拖住，拔草顶起桩。你若会当好好啊叫我谢阿母，我就甲阮迄个唔正经来赶出去。你等我阿芬啦，我马上来办这件代志，我马上随转来，我要来走啊，我要来走啊，我要来走啊！断在母仔囝的关系，万一若是出代志要哪？阿母，阿母，阿母，袂用的啦！阿母，阿母，你忘记啊？吼，你早叫我谢阿母啊！凭你拄只叫我一声阿母，我绝对全力支持你啦！叫我娶祖坟，无可能啊！伊无够格。人讲新妇，新妇会生久会富，伊才是我亲戚主家的好新妇，是安怎无够格？哎呦，阿母啊喂，我袂用答应啦！啊，伊都唔是，唔是啥？哎呦，伊唔是一般的查某啦！啊，总讲一句啦，要叫我娶伊哦。我绝对袂答应啦！假使讲你若唔肯，你就甲伊灭死出去。不管咱怎讲啦，你叫我娶伊哦，我死都唔答应。哦，哦，好啊，好啊，去死啊，去死啊！看是要夹豆腐，啊
也是用面线吊刀，虽然你要看我死啊！哎呦，阿母啊！啊，伊是半男女啊，你是要叫安怎娶啦？你半男女，你大头啦！恁祖妈少年做老仓做较老，啊，敢真想啊？迄个大肠甲红菇瓜，你咪分袂清？我甲你讲，那是伊就对啦，一定是真真正正的女人中的女人呐！阿母啊喂，我拢自细汉哦，把你骗到大汉，你逐道拢要信我，甘愿钱摕予我，你是了即道拢唔信啦？因为即道我上惊，无论怎样，你一定要甲我娶。我不爱娶，娶，我不爱娶，娶，我不爱娶。你真是唔娶，唔娶。啊，你做我妈的绝对，把你拼。啊！刘老板。查某的，啊不是啊，啊你是啊，就查甫的，我本来就半男命的啊。你死也是查甫的，不是也是查某的。我娶这个新妇是半男命的。阿母，袂用的后悔哦，白纸写予你，写好好，写清楚的哦。阮金元啦，金元啦，阮囝，你的财产，还佫有天香楼，占一半。站起来咧！哎呦！哎呦呀！哎呦！哎呦！哎呦！阿母！我歹命，我阿歹命！哎呦！你流泪啊！你哭咧！
你要娶一个媳妇来变查甫的啦，啊，又搁半男女的啦。你莫哭啦，你不是娶一个查甫，是娶一个半查甫啦。半查甫，啊，不过会出过的球，啊哈哈哈哈。外孙干妹，哎呦喂，外孙呐，哎呦喂，外孙呐，外孙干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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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母，阿母啊，今晚啊，一直拢是查甫的啦，查甫的。谢天谢地哦，皇天有眼哦，哎呦，啊你给我保庇哦，阮孙的不是半男女的了。阿母，上，你来哩，范某的，你干嘛来这？我伫遮啦，我发问，我问你哩哈，你是啊？当初是我甲讲个清楚，你是啊？要问我，我你是查甫的啊？阿母，阿母啊，你着原谅我，阿母，我毋是跳过伊要欺骗你，我以前拢嘛是看在囡仔份上，所以我是搞不定伊的，阿母。阿母，你莫甲我拌碎，你给我留点么天养老好。阿母，阿母，你着把分子啊留落来啦，着当作。阿母啊，着当作吼是娶一个新妇，嫁一个后生啦。啊，搁再讲吼，留阮阿分子啊吼，啊伊日时的时阵，会当甲你饭店做生意啊，啊暗时吼，会当甲你招待人客。做你的副手啊！哎呦，啊你也免开钱啊，这条线你安怎算，拢会好啦。对啊，你家有哦。系啦系啦，我才有。错都已经错去了啊！哎，假使讲若该赶出去，安尼阮孙唔着无阿母，啊毋是足可怜的。对哦，这个消息若甲我传出去，我宝贵啊做老仓啊做一世人，敢讲连查甫拢分袂清，安尼是要用笑话苦地哦？我要来做生意啦！哎，囡仔都已经生啊啦，好啦，看到阮孙的面子上哦。哎，啊对哦，伊两个讲的佫无唔对哦，有加两个甲我斗三工。伊这个算盘算起来，佫稳赚无了的哟。娶一个新妇，赚一个后生，这宝贵啊，想想的嘛是袂歹哩。非得伊暗时啊做查某的嘛是会死，啊日时啊做查甫的，通好做三妻，非得是嫁一个人，通好倒赚钱。人讲。吃亏就是占便宜，要不过因那个空囝都毋是安尼想，因若想着讲伊要娶一个半男样，有影心肝着结归球。哪有人讲娶一个某，日时也会发喙手，暗时啊才有查某样，还讲娶这个做牵手，伊甘愿去剃头做和尚。第二天，祖坟就真正来天香楼做三七啦。也每一天暗时啊，伊就去缀宝贵爷学招呼人客的这个身段，凭着祖坟的姿势，盖头壳的变强。无外久，伊就将天香楼的生意做起足轻呀。因讲，逐天是按人来客去，下下定定。未见未笑，想讲我天香楼有通吃，有通住，有通困，硬要死落来吃，无办法啦。什么人叫你的老母买侄孙，不爱侄子？哎呦，搁给我拜托到要死，叫我嫁来恁主家。啊，你真正是要甲恁爸做对？甲你做
对是安怎？嗯，当初阮阿母吼，是为着金元啊这个孙啊，才硬甲你娶入门呢。嘿嘿，即摆金元又对阮死啊吼，对阮姓朱啊，甲你这外人又无关系啊，你即摆就甲恁爸死出去。嘿，若无我这个外人哦。你敢有栽着生后生，还阮囝财产就占一半。啊！你小查某哩啊！你咧用心计较，计来阮主家，我那是为了钱啊！好，你爱一半，你咪真正乎你一半。嗯嗯。哼！好金牛，你紧做看卖啦！伊少爷冲动的个性吼，我惊小少爷出问题。你来，你来破来！少爷，你想要做啥？你来好我，好来呀！像啦！来，进来，你来嘛！好你，你不是讲要分？来，恁爸吼今日给你分好清楚，你别落家囡仔迄个一半分好你。少爷，别打！放开啦！不打！阿娘喂！无你是痟啊哟！你即摆想要安怎啦？你毋是讲吼，财产一人一半，恁爸甘愿哦，甲人公家某，嘛唔甘愿你甲这半男妖公家后生啦！好来，好来，你放唔放？你他好来！加油你啊！发生什么代志？恁爸今日该分财产？你为着要逼出阿云啊？你囝都要害死你亲生囝？哎呦，你这个贱！哎呦，哎呦喂呀！哦哦，哇！我跟你讲哦，我即摆要来找阮新妇，甲找阮孙哦，因绝对无代志哦，哪有代志哦？你做嘛做鬼都要找你，我跟你讲哩。阿婆呀！哎呦，我咧甘愿要伫孙，啊不爱伫我这个后生。阿、啊、好，你若有走，无我来走，我来走。阿娘啊，哎呀，阿母我不是歪顾你，要顾孙啊。阿母嘛是疼你了，你敢无忍心将你的亲生囝去予迄个半男娘的娶去，做伊的囝，还是要叫阿爸，还是要叫阿母？哎呦喂呀！家囡仔，人讲烧火炼盆呐，阿婆会安尼做，是为着爱孙呐。我唔知吼，把阿云咧留落来。啊，不过吼，啊，阿囡仔，呾代志都变成到安尼啊吼，安尼啦，啊，我都吼。无咱搁等几年啊啦吼，等来这个囡仔若较大汉的时阵吼，咱再把迄个半男娘啊，给赶走，安尼好无？阿母啊，你要叫我啊忍耐几年，是要安怎忍啊？我要安怎忍会落去啦？好，你若无走，无我来走。啊，这路我来走。啊！起来啦！起来啦！对啦！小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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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情终有结，夫妻重义也分离。祖坟死啊，留下孤苦无依的金贵。看到祖坟的尸体，宝贵已经是后悔不及。当初我为啥不爱让你在孟氏的胎儿身上多加一个男人的形体啊？吼，你看，加出问题啊！吼，我只不过想要做一个有求必应的好心人，加一个低谷，让伊变成查甫的，改变恁母女的运命，那怎样会变成安尼？改变命，改咯！本来是查某一个歹命，让你这个低谷改落去，变成两个母仔囝拢歹命。那安尼哦，啊，我今麦要安那？啊，唔紧，等你分清具体事。将做份的男份女票分开，将你的地果加青阿秋收回去。好啦好啦好啦，我知啊啦，我来啊啦。做份，你阴阳两分票，速速离体去。乾坤有离卦，男女各分体。做份。南门，你速速归位，走！周文，你本是女人之身，奈何男女同体这么多年，今本座再加你养寿二十年，以报前恩，去！哈哈哈！要听就大家来听，周文，本座搁再加你二十年的养寿。来消毒你的99劫，去！阴阳结冰二十年，如今结满还年新。若问阴间皆梦局，只记阳世甲今生。我来吃无路用，
我都要用我的生命换倒转来我的好媳妇的命，既然安尼讲袂用你，我来吃无路用啦。阿母，你敢有听有啥物声？敢那是人咧喘气的声呢？什么声？是我半步连声啦！你只要你叽叽叫你叽啥话啦？你看，你看啦！是啊，刚刚会变。袂啦，袂啦，阿母啊，我跟你讲，我死的时阵，我的家在有请阿公甲祖师公改变我的命运，那我今嘛已经真正是查某人，我是真正女人呢。真好诶！是啊，阿母恭喜你哦，咱阿公子啊吼，已经变成正常的查某啊。就是因为，啊那无哦，我咧逐暝嘛含面，含面佮惊惊醒哦，哦，实在是皇天有眼呐！吃傻的，哎呀，什么代志害啊？我咧唔食狗，我要离家出走啦！我即阵来不该动了皮肤啊，该过好啊！你得无嚟，赶紧，快点，快点，阿母，阿母，阿母啊！阿文姐，你放心啦，卖去烦恼，有咱阿母出面吼，少爷袂走的啦。希望是如此，希望是安尼。阿明啊，哎呀，阿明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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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明，阿明，你莫走，你莫走啦！阿婆跟你讲一个好消息，你某吼已经变查某啊，未去西门啊，未去西门啦！我无要信，我今日要离开天香楼。阿明，阿母只好来跟你要求啦，你若离开了啊，你无受气无？你安尼放无放假，佮放阿母的足可怜的了，你唔通走啦，嘿。哼哼，我自细汉互你骗到大汉，你即摆佮我佮我咧装痟的，放，唔放，放，唔放，放，唔放，唔放，啊好哩啊。哈哈哈哈哈哈！你今仔日要求我一工吼，我今日开始。我朱君明，我要吃你的，饮你的，穿你的，用你的，开你的。我吼一心一意，永不悔改，永不回头，自强自立做男人。我脱离苦海了。吃干，敬酒不吃只罚酒。好，家法师傅，众姊妹，在，跟我爬。啊！别打我！上帝房间准备洞房，红天有眼，春桃皮了。你祖师公甲青阿公巧妙安排之下，祖坟来变成一个十全十美的女人。这个君明想要退嘛，无法度退了。古早俗语，古早款。
古台湾传承台湾，庙口文化不可断。今仔俗语爱流传，今仔日俗语要写啥？阿祖来讲予你听。张炳煌老师甲咱写，今仔俗语邓世坚，风和尚又定情日。起靠人无得运时，各位师长、甲外头的好朋友，咱今仔日即句俗语是讲：风和尚友定情日，起靠人无得运时。哇，即句话对即马吼的时机来讲是一种鼓励啦。讲风和水都会清啊吼，啊总无人永远咧衰。也就是讲，歹运得来，迄就是好运过去啊。也毋过，即马歹运若过到上界尾啊，好运就要来啊，吼。也就是讲，暂时的时机歹，马上就会经济好了。最近呢，咱这个新闻报道啦，吼，啊，所有的报纸杂志拢在咧讲，讲咱台湾吼，啊，过真久的这个经济无好的时阵。也毋过马上要复苏了，就是讲咱台湾的经济马上就会转好了。我们大家来期待。今仔日咱用一句吼：风和都有定晴日，起靠人无得运时。内面的咱讲，咱全台湾大家放心，时机吼一直讲歹，咱会直直歹，咱即马特别好啊。咱来期待吼，大家拢好运，大家吼看完咱这个转。马上就会转。啊，咱今日这句俗语哦，咱来感谢咱高雄和英读书社卢太太提供，也要感谢书法大师张炳煌为咱书法。节目最后就要感谢这一集的赞助单位。首先要感谢是咱南潭清水市管理委员会，咱做委员吼。啊，咱这个主任委员柯金祥。这是我始终兼话店的七月半好兄弟，他真的是尽心尽力哈，也要感谢哈，亲像老秀的啦、阿斌啦，也够冠华啦哈、阿德啊，感谢咱赞助单位真正真多哈，亲像讲啊，这个张秀英啦哈、吴振兴啦、刘昭贤啦哈、咱这个七。翠莲，这拢是哦，安尼出钱出来的哈。特别要提出来感谢，就是这双胶子陶所做的主书鞋哦。这一次哈、哦，我们这个承蒙这可以说是国宝级的大师李胜男啊，主公这个胶子陶来做一双这个和鞋，伊讲什么和鞋？我讲和鞋这个可以有谐音，这个爱应该讲啊和鞋。海洋啊，讲是合鞋，合鞋就是讲，对这个规个世界、规个国家、规个家庭、规个公司，确实会当有这能力和谐，那么这个社会不会那么乱，家庭都会很温暖。所以他说：“哎呀，怎么这么好？我一定要做，甚至于我要把这个和谐哈，我要送给很多很多国家的元首。”希望我们整个国家都是和谐的。这个大师的讲法让阿朱也非常感动。阿姨讲，可是我要做这个做书鞋呢，你要给我一点时间。我说干嘛？伊讲阿官吼，爱来去编真侪册，我要查到真正的资料，我才来做这一双鞋的模样。结果他很怪哈，就去看到这个真久的咱这个古册，去了解讲这双鞋应该安怎做。果然做起来非常的精致，我们有100双这个小小的主书鞋要送给咱这西中减我条的各位朋友哦，啊，您先来先上，上完为止哦，哈，哎，记得爱去过路一下哈，啊，咱这个主书鞋哈，啊，嘛都爱有一个小小的题目，让你用，就简单的嘛，让你要讲这做书工是啥物做，啊，你写明信片来，啊，你若抽到吼，你都做你去家摕。吼、哦，啊，再去做寺庙，就是讲去清水寺摕就有啊，吼、哦。啊，会记得哦，吼。啊，咱若写这个明信片，会记得寄到吼，咱台北邮政
8166九号信箱，吼，安尼阮就收到。啊，咱也是差不多一个月后，咱再来抽这个，看什么人抽到，绝对没有作弊的。当然也要感谢吼，这应该讲是阮家己上赞的乡亲啦，吼。这就是讲，阮家己的这个无缝成人地，每一次吼，安尼无条件啊提供吼，给阮拍摄，非常的感谢哈。咱是中埔乡的乡长张聪成，也阁有是咱中埔乡代表主席，咱这个龚振中吼，实在是哦，这个人哦真正有义气的呢，每次还来跟我们探班，也阁有是龙兴村的村长吼。何金秀哈，还佫有咱白河啊，帮阿拿哈，咱遮乡亲也足感谢你特别提供吼，阮真侪场地，亲像迄个土甲厝，现在已经快截肢了。我们在这里拍摄，然后甲恁交流着，也是真抱歉。不过阿祖伫咧遮代表明视甲台湾剧院，甲恁深深说声，还佫有当然是。中埔乡嘛，提供一间很古意哦，又很漂亮的土家厝，这是咱的陈盈旭，哈、哦，应该是先生吧，哈，谢谢你们提供我们这么一个漂亮的场地给我们拍摄，乡亲啊，要感谢实在还佫足多足多所在哈，可是恁也是讲吼，要来抽奖啦，也是讲要家族讲故事啦、俗语啦，另外吼，寄回来这个台北邮政8166九号信箱，这是咱写明信片啦吼。可是你们来打电话来，电话在这在这，这个电话是台湾奇案的服务电话，电话是2546-6760。好玩好笑的，咱这个专文集继续就是要做的和谐和谐，希望看了这个戏。我们的家庭会很和谐，希望你下个礼拜不要错过我们清水祖师土菩萨的和谐祖师的阿祖等你哦。